今天我又来教大家挖东西。我们来到竹林，首先就是要看竹子，看那种叶子翠绿的，像这种叶子翠绿的竹子就是大莲，就有可能有东西。像这种竹子，它的叶片就是翠绿翠绿的，这种竹子就有可能有东西。我们找到了翠绿的竹林，接下来就是找竹子。看我身边的这棵竹子，这个竹子应该就是两年左右的竹子，如果是大莲，它的叶片特别浓绿的话，它的冬笋就应该离它的根部不远。但是这也不是绝对的，因为并不是每一根大莲的竹子都会萌发冬笋，它是要看当地的地形和土壤来决定。我们现在就在竹子根部不远的地方找找看，看看有没有裂纹和土包。好，这里好像是有裂纹，看看里面是不是东西。看这个裂纹，这个土特别硬，很长时间没下雨了。我们挖冬笋还有另外一个技巧，就是找这种竹林边上的竹子，特别是单独一两个竹子的地方。像这种竹子，它萌发冬笋的数量也比较多，而且个头也特别大。我们现在再找找看，看看有没有冬笋。你看这个竹子的根部就找到了裂纹。这个笋就出来了。哇，这个笋漂亮。这一棵又是竹林边上的竹子。这里又找到裂纹了。两个笋漂亮，看这一棵竹林边上的竹子，从那里一直挖过来，它的竹边是朝这个方向走的，用锥边法挖了六颗，这里应该有两颗笋，看这里一个裂纹，然后这里一个裂纹。哎，这里还挖到一颗，刚才这三颗也是这根竹子的竹边，这里就是单独的一根竹子，是它的分边上长了三颗笋，然后一起加起这六颗，一共是九颗笋，这颗竹子挖了九颗。好了，今天的收获又不错，差不多满筐了，又有30多斤吧。很多网友看了我挖冬笋的视频都觉得特别实用，按照我说的方法都已经挖到冬笋了。但是我觉得挖冬笋最主要的是要有耐心，多去实践几次，慢慢就会了。